3到4题左右。现在要写第二题，麦脑啊。来，这一题给他2个赞 ，Hello， 仔细听哦。啊，写不下去，你写到旁边去了哈。来，这个题目你仔细听，我非常喜欢这个题目啊。f of x， 看这里，它等于来，它等于 cos x 加上来 cos x 分之多少？分之4。我要求这个东西的什么值？最小值。仔细听啊！我要求这个东西的最小值。当然，这个 x 指的是角度哦。这个角度我们要来指定一下哈。这个 x 这个角度，它大于等于负的90度，小于等于90度。好，来这个 x 的范围。这一题我个人非常喜欢。这一题呢，它是92年来写上去，92年数甲的填充题。我如果没记错，这一题是92年数甲的填充题。这个一题几分？这个一题8分。很贵，数甲题目很少。好，一题8分。这个题目它其实是在考2个东西的结合，三角函数跟算极不等式。好，那你这边仔细听哦。首先，同学问你 ，x 在负90度到正90度，代表这个 x 在第几象限？三角函数呢？哇，来，三角函数，同学那个 cos 不是有一个角度图吗？cos 的角度图还记得吗 ？cos 的零度是谁？1的对面是多少？负1，这是0，这是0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同学你知道，它这个 x 哦，在负90度到正90度之间，以前我们学过嘛 ，sin 在第1跟第2象限是正的 ，cos 在1,4是正的嘛，偏矩在1,3是正的嘛。所以其实一个有观念的学生他就知道说，老师我在，既然它限制在第1跟第4象限，所以这个 cos 是正的啊，2个都是正的，而且有导数，导数啊，又是正的。算几不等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跟你讲哦，很多学生就这样做哦。他说：“老师，那我知道啊，来算几卖公会啊，来算几不等式，等个吹落去哈，来看一下 cos x 跟着写哈。有讲的就好了。不行，空间都不够，还好空间都不够了。这空间这么大一块，你会不够？我写完了，你还不讲之后写很多题，很烂来，看这边，同学你看哦，这个加这个对不对？是不是大于等于2倍的根号？来，这2个相乘，cos x， 好，除以2我乘过来了。好，相加除以2嘛，是不是大于等于相乘开根号？好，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这用算几不等式啊。来，那你看哦，对不对 ？cos x 跟 cos x 约掉。太漂亮了，这根号式就是2嘛，再乘这个2，所以同学这个是多少？这个是4。我跟你说，这个考卷哦，很多学生这一题答案写4，错，1分都没有。他说啊，为什么错？啊，就做数也啊，算几不等式导数嘛，都正数啊。来，我跟你讲，问题出现在哪里？同学，这个题目你看得出这样做的破绽吗？这样做的破绽是什么？请问你哦。这个算几不等式，它等号如果成立，仔细听啊，它等号如果成立的话，它的条件是什么？是不是这个 cos x 必须要等于多少 ？cos s 分之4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2个要相等？这2个要相等，那就代表说 cos 平方 x 要等于4。好，那我跟你讲 ，cos x 不是正的吗？它平方要等于4，所以你告诉我 cos x 就等于多少？等于2，请问你三角函数 cos 最大到谁？到1啊 ，cos 可以是2吗？不可以啊，所以这样子做当然怎么样？当然是把夫啊，真的啊，你考试你这样做当然就爆掉了。这一题答案不是10，这一题答案不是10。好，来，你先注意一下为什么这样做是错的。来，你先整理一下啊，等你哦，来快点。你这边只能说，同学，
你这边只能说这个东西你这样做的话，它是大于4，它不会等于4，它会大于4，但是我们要求它的最小值。那我现在问同学，有没有人知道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如果答案4是错的，那答案多少才对？来，多少才是对的？有人知道吗？看得出来吗？来，同学，我跟你说，来，请看这边，你要把这个拆开。请问你哦 ，cosine x， 你要把它配上谁才可以 ？cosine x 分之多少？我跟你讲，这边要配1。你说老师为什么要配1？配2不行，不行。如果你这边配2 ，cosine 算出来是根号2，根号2还是比1大，听懂我意思吗？还是不会成立。所以这边要配1，然后后面要配多少 ？cosine x 分之多少？要4嘛，所以这边要配3，听懂我意思哈？然后这两个东西，这两个再去做算计，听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跟你说，这个回去你自己做，这个做出来的答案，来，它的最小值是多少？它的最小值是5。好，这里空间不够，你就自己再把它写出来，可以吗？你要这样拆哦，一定要这样拆开，它最小值是5，好，它的最小值是5。还没啊，因为下课，你们现在一点动头都没有。来看这里啊，我在9班哦，同学很妙，他说老师我知道，我观察出这种类型题目的破绽。你算24对不对？正确答案加1 25。你这个答案哦，试错对不对？加1，正确答案是5，发现了，所以以后只要加1就好。你当欧北东，我这数字随便改一下，这答案整个就跑掉了。你不要，这是我刚好设计这样题目，然后9班就说那吕哲，他说老师我知道规律已经看到了，可是没有什么规律哦。我跟你讲，刚刚不要乱讲，这没有规律的哦。好，欧北共啊，来，这个下面这个笔记哦，你都写满了是不是？好，那明天我们再写到旁边去哈。来，你翻到前面来，前面那一页我再讲一题，我们再下课。来，翻到前面来。哦，插这里好，插这里好。来，前面那一页哦，我要讲一个问题，请你看到那个范例式的演练1，来这一题给他2个赞。范例式它下面不是有个演练1吗？这个演练1这个题目，我们给它2个赞。我们来看看这个题目啊，可以怎么做哈？它给一个半圆，对不对？来，我画图。好，今天是情人节哈。老师，你送你女朋友什么礼物？还是你今天醒来才发现？没有。要婆婆。要是忘记情人，那你什么时候要？忘记情人节，那是很严重的事情。以后你交男女朋友你就知道了，千万不能忘记情人节。其实每个月14号都是情人节。好，来，请看这边。hello， 来这一题我们快讲一下，来看这边。佛子，看这里。它会有一个半径6公尺的半圆中开第一个内接矩形的一个花园，而且它其中一边跟圆的直径重合。请问这个花园的最大面积哦？来，同学，我跟你讲啊，这个题目哈，我看到我还是喜欢怎么做，我还是喜欢坐标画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人是很喜欢坐标画。你看哦，这个 x 轴麦克回来哈，来画家，这一个这样子 y 轴，来，这么理解不会害你的。这种题目为什么跟算集有关哦？我猜他应该是这样想的，这个是圆心，对不对？它到 S 的距离，这段长度是不是6？那我现在令这一段长度叫做 x， 这一个高度叫做 y。那当然你知道这个矩形的大小跟这个 S 的位置其实是有密切关系嘛。所以同学我问你 ，x 跟 y 还有6之间有什么固定的关系 ？x 平方加 y 平方一定等于多少？36啊，这不是毕氏定理吗？所以 s y 有一个和的关系在里面嘛。那它要求面积，整块的面积就是这个 x 乘 y 再乘几倍？2倍嘛。所以我们已知这个条件要求2倍的 sy 的什么值？
最大值啊。所以同学，为什么这一题会跟算级有关？已知和啊，对不对？已知和嘛，求已知相加的结构，求什么？相乘的最大最小值，用算级不等式可以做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我相信这一题用算级可以做。好，那我现在算级就交给你们。同学，我这边在写的是圆吗？对啊，它是个半圆啊，这是个半圆。好，所以它的半径是6嘛。等一下我看一下，他没有讲错吧？我没有写错吧？半径是6嘛。所以这个圆心到这个 s 长度是6啊。这段假设 x， 这段假设 y，x 平方加 y 平方不是36，这已知条件。啊，我们要求2倍 sy 的最大值，这用算级做就好。好，那我现在再讲一件事哦。这个题目啊，其实如果是我一开始我才不会用算级做。你猜我用什么做？不是。这个点不是在圆上吗？所以同学 ，S 啊，这个点坐标，来，你告诉我，写成极坐标嘛？这个角度如果令它叫西塔，这个 S 是不是就是6倍的 cos 西塔 ？Y 坐标是谁？6倍的 sin 西塔。如果是我会用三角函数做这个题目，你仔细听哦。这不是半径吗？对不对？啊 cos 西塔 ，cos 就是斜边分之邻边嘛，再乘斜边不就得到邻边？就这段长度啊。啊 sin 是斜边分之对边啊，啊再乘斜边，不就得到对边的这个高度？所以这个 S 点的坐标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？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请问你哦，如果我这样写的话，我这个西塔这个角度，因为这个西塔它应该是个锐角嘛，它会介于0度到几度？90度之间。那现在同学这一题哦，我喜欢用三角函数做，它这个 PQRS 哦，来哈，下一个怎么把它讲完？这个面积是不是就是它的 S 坐标乘 Y 坐标再乘2倍？所以它就变成2倍的6乘6 36 sin 西塔乘 cos 西塔。哎，你知道我在写什么东西吗？知道吗？好，那我跟你讲哦，这个东西我会把它写成这样：36倍乘上2倍的 sin 西塔 cos 西塔。来，请问同学，我这个红色的部分其实它是 sin 的什么？2西塔，这个 sin 的什么2倍角公式啊？36的 sin 的什么？2西塔，对不对？sin 的2西塔。那同学，西塔在0到90度之间，那2西塔不就是在0到180度之间 ？sin 的角度图大家都很熟哦。来，同学告诉我 sin 的角度图 ，sin 的零度是谁？0 0 1多少？负1嘛。所以你今天这个2西塔如果介于0到180度之间，你告诉我在什么地方会产生最大值？1啊，对吗？这个2西塔不是介于0到180，所以在1的时候产生最大值，所以一看就知道这一题答案就是都30，对不对？而且你还可以看得出来哦，同学产生最大值的时候，2西塔是不是等于90度？所以这个时候你这个西塔应该是几度？45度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角度是45度的时候，这一个矩形的面积刚好是最大。所以这种题目，同学你想要用算级去做也可以啦，你要用三角函数。有人说这个叫圆的参数式，那也有人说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什么？这个叫极坐标，去处理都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哦。看一下，来看一下有没有问题。哦。其实还有一个题目，可是我们好像剩3分钟。要讲吗？好了，不然明天再讲，好不好？剩3分钟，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。